文灿又说侯乃轩根本不听我的，侯乃轩如果听我的话，今天不会这样。你在我在想说他们外意思是说你可以 end 几寸哈、啊？何乃轩什么时候吃了？连你都看不出来，那到底还有谁看得出来？何乃轩吃了什么雄心豹子胆？然后何乃轩这种咖，他之所以官运亨通是靠什么？不就是靠这个吗？那所以蔡英文、苏贞昌躲起来，躲起来的原因是什么？躲起来原因就是烫手山芋，拍桥拍走嘛。那他现在已经经不起任何一点负面的伤害。所以光挑那些软性的啦，没有政治性的啦，没有冲突啦，或者是稳赚不赔的议题啊，这些这个网红的领导人们才会跳出来。那这个很难呢，就赶快躲起来，躲起来不能不处理啊，你不能够放死啊，所以这个就不能够放在那边不管啊。事实上这件事情很恶劣的是说，你今天交通部，你今天华航，乃至于你今天机师工会，我跟你讲，全世界罢工都会避免在 Christmas 的时候罢工。我如果罢工期间拖了太长，没有办法结束，眼看就要影响到 Christmas， 或者是我的谈判破裂，眼看的我很可能要 Christmas 罢工，你会看到这个航空公司，你会看到这个工会想尽办法不要影响 Christmas。 台湾呢就这样，春节耶，这不是随便一个周末耶，这也不是劳动节，这是春节，这一年最重要很要团圆的时刻，却在这个时候发生罢工，这些人通通要负很大的责任啊！你没有办法回家团圆，我买了飞机票不能够回家，未开想透这是怎么回事？然后你们可以这样子，每个人都好像路人甲一样，然后把所有的责任推给何乃轩，何乃轩很好用啊，我就觉得何乃轩很好用啊。郑文灿也要选票，这些人他已经站在机师工会，因为机师工会他们这边登记在桃园市，在桃园市好几万票哎、欸。然后呢，中央又有中央的立场，他要顾华航，然后呢，在这种情形底下。我觉得何乃轩好好用哦，他们就每天都骂何乃轩啊，来何乃轩啊，何乃轩怎么样？何乃轩怎么样？何乃轩哦，难怪官运亨通啊。